要慎重报告。咱开会中吼，我希望讲咱若有感冒，也是怎，不要紧，咱会使请假的。吼，莫讲咧开会中冚卡扫，也是怎，伤过大声。我感觉这是讲，就大家是互相一个尊重啦。我相信这应该毋是讲故意的向啦。主要身体，咱个人有啥物讲无爽快，咱会使请假。免了拍，我是讲较细声者。喂啦，迄袂要紧啦。尊重者。嘿啦，大家你我认为我是感觉无好呢。大家。毋是啦，人咧即阵，你嘛咧砍卡衫，但是无嘛较尊重者。我拄则我要咧死咧就讲啊，要能不能通过？麻烦我们本。乡长，你先去休困好啊，好。我叫伊袂使，我嘛讲会使请假噻。好啊，莫大家莫迄个哦。我毋是人身攻击，我是讲尊重者，毋是讲谁大无大，互相尊重。